七股市同学会，我是陈明君，各位同学上课了。台股历经震荡的八月，九月份第一个交易日呢，受到美股涨跌互见的影响，尽管白宫否认有对辉达下达中东晶片的禁令，但是 AI 概念股今天再度的下跌，而且是今天越走越低。还好台积电由黑翻红，让指数力撑在平盘之上。只是台股九月份呢，有没有办法挑战季线呢？而且战季线可能没有办法再靠 AI 股了吗？资金转移去哪里呢？车电、传产还是被动元件呢？马上欢迎特别来宾，首先欢迎的是分析师萧佑明老师好。明君，各位同学好。欢迎分析师郑伟群，伟群老师好。明君，各位同学大家好。欢迎分析师吴月展，吴老师好。明君好，大家好。好，辉达的中东禁令一度吓趴了 AI 股，但是白宫出面否认，我没有要进辉达晶片卖到中东去啊。哎，谁放这烟雾弹呢？但是 AI 大军啊，开高走低， AI 大户不可能会拉给散户解套的，想这么美。那九月份主流可能不是 AI， 要换人吗？今天换到谁？被动元件呢？这个哈、冷灶要热起来了吗？年限磨得够久了，今天一起喷出，明明库存 Q4 才会落底，有没有可能是一日行情呢？还是落底讯号浮现，股价先发动呢？请问老萧老师。而记忆体大厂美光昨天在美股当中强涨，产业巨头先人指路，记忆体轮涨。这个位阶又比较算低，那可以安心的继续来操作续报吗？倒是被动元件法人有先卡位了，今天是底部的第一根，能不能够勇敢追呢？伟群老师昨天就领先抓到被动元件有转强的讯号喽，今天继续帮同学们来追踪。华新科涨停，信上链喷出，你有什么样联想呢？他们都是华新集团的。华新集团过去啊，作战功夫一流，在焦师傅还在世的时候。那今年有没有机会重现焦师傅的作战神功呢？台股第三季有作战行情，那我是要看集团股还是跟着投信来操作，跟投信的牌比较可以赚到甜头吗？请问展哥，休息一下，锁定五七股市同学会。回到五七股市同学会哦，辉达传出啊，这个要卖到中东的 AI 晶片被政府给禁了，但今天清晨白宫传出来没有这样的事情啊，24小时之内这个禁令大转弯，会不会让 AI 概念股捡到枪呢？但很可惜是今天 AI 概念股并没有因此而受到激励，反而还拖累大盘的表现哦。今天台北股市呢一路在盘上震荡，不过呢其实涨点并不算大， AI 概念股啊表现非常的弱，反倒是一些次族群跟低位阶的强撑盘势。今天中场是上涨10点，收在16644，成交量是2809亿元。那今天换谁表态？包含了传产、车用跟金融股，富邦金、国泰金大反攻。今天是这正贡献点数方面呢，表现最好的，可怜的是 AI 一军啊，全部都跌。伟创昨天有这个法人呢关门的法说会。他们说其实呢这个H100 跟辉达的伺服器订单依然是全吃，广达部分呢也有好消息，但今天股价全部都收黑。哇，这个 AI 一军的奈安奈啊，好多人套在上面的人哦，尽管 AI 的前景再好，大户就是不想拉给你解套吗？那从这个周 K 线来观察，本周台股上涨163点，周 K 02红，但本周的量都非常的低。老师我想问，其实你昨天就已经讲了啦，因为毕竟没有看到一个明显的红 K 棒做突出，所以台北股市现阶段还是一个震荡整理的格局。那震荡整理的格局当中呢，要看抗跌的，要看强的，可能是未来的主流。这两天有记忆体还有被动元件也跳出来了，有没有可能是下一波的主流呢？但先从台北股市的这个整体的方向来做观察，震荡整理没关系，但是向上或向下走就很重要了。整体上呢，我们的看法就是说，当我们面对未来一周台北股市的一些变化，你一定会受到什么？受到国际股市的干扰。所以呢，我的看法呢，我们从上而下的角度，先把国际股市把它厘清，就是说我未来一整个礼拜，我只要针对台股我所关心的一些标的股做观察就可以了。所以首先哦，我们先看美股三大指数。那怎么看呢？我们把底线抓出来，就是说除非国际股市出现结构性的变化，否则呢就不需要管国际股市的涨跌了。为什么？我们首先哦先看哦第一张图表，这是过去今年以来
道琼工业指数的走势图。好，我们怎么做观察呢？我们只要把近期的最大量，那为什么不看最大量？因为最大量离现在很远，也就是说道琼今年的低点一度大跌，对不对？问题是它在底部爆出最大量，所以这个多头推升就一路往上走。那既然它是一路往上走，我们现在去看这个点，我觉得有点不切实际啊。我们只要把近期的价格抓出来，近期呢，也就是说6月12号，我们把今天往前看的最大量是6月12号，好，我们把这个点抓出来，然后这个点画出一条未来的颈线。好，我们来看这次的高点往下回撤，刚好来测这个颈线又往上涨嘛，所以也就是说我们把它抓出来，这个叫34299点。那我们来看哦，昨天收盘在34721点，除非道琼在未来一周礼拜一、礼拜二、礼拜三、礼拜四、礼拜五它有跌破这个点，否则道琼工业指数怎么看就是一个多方排列的攻击结构。好，回过头我们再看第二个科技股纳斯达克，一样我们把近期的最大量，近期你往左侧看也是6月12号，好，抓出来这个点叫13689，好，13689目前在14034点，对，也在之上，对，也在之上，所以科技股没问题。好，回过来我们再看右侧的标普，我们去观察呢，跟台股联动比近期比较高的理论上应该是标普，可是等一下有点怪怪的，我们来一起做观察。好，以标普为例，把赶快6月12号在同一天，好，那这个颈线在4409点，那目前呢4507还多了将近100点，对，所以代表说整个标普也是多方，所以美股三大指数它都告诉你都是正的。好，看完美股，我们刚刚是用量价，量价叫同时指标。好，接下来我们就看领先指标，领先指标我们看到 VIX 它叫一直探底，所谓的一直探底就是说任何的反弹它就再破底，它反弹完就是破底。好，问题是它是反向的，好，所以我们来看到 VIX 恐慌指数它任何反弹就是破底。好，现阶段怎么看？现阶段已经跌到15了，纵使它反弹还是会再破底。对，好，怎么看呢？我们往左边看，我们把这个月份以来的最大量，好，在这里8月17号，8月17号所产生的交易价格叫18.85，请问它有守住18.85吗？它没有，没有代表就是我就是一个空方的行径。好，空方行径它难免一定是波动式的，它不可能直线式的下跌。好，所以纵使波动，你不用担心，因为你知道它过不了。好，那我们现阶段当然不适合看到18.85，因为离太远了。好，所以我们怎么看呢？我们刚刚讲过，你就看近期的最大量，虽然这个交易量不大，可是它已经算是近期的。近期的最大量在8月29号，8月29号这个价格落在16。好，那它有没有站稳16？伊玛卡梅克里，它反弹又破底。好，目前已经跌到15了，也就是说，纵使未来5个交易日。它往上反扑没有用了，你除非要带量，你不带量你不可能攻得上16。所以纵使往上挑战16，最终的结果还是破底，它只要破底国际股市就继续往上涨。好，同时指标领先指标看起来哦，全球股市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那台股问题到底出在哪呢？对，所以我们很快速看一下，这一次台股的高点在17463嘛，好，那么台股从17463黑色的，我大概画给大家看，我把它接起来你做参考。这个是加权指数，好，你就这么看，好，来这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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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来啊，来，好，这是加权指数从17463到现在，它现在在这里，这是加权。好，我们往上看，这三个全部粘在一起，对，全部贴上。排第一的是谁？是标普，第一个是标普，第二的是谁？第二的是蓝色的道琼工业指数。第三个是纳斯达克，好，加权在这里，那美股三大指数全部在这里，所以也就是说台股现在落后国际股市超过2%，大约在2.5%，对，就是我们落后它，这也是为什么我们去观察过去这一周，你会觉得台股好像有点力不从心，就是说奇怪咧，怎么好像是开高往往就往下做压盘，这是目前你所遇到的。那既然是如此，我们该如何去面对？比方说今天晚上美股又涨了，下个礼拜一也涨，礼拜二也涨，礼拜三也涨，假设礼拜四又涨，
啊，台北股市难道会跟着涨吗？不一定。那我们到底该怎么办？好，我们就要找出有用的方式。好，怎么样找出哦？这个台北股市当中现在啊，相对逆势抗跌，甚至有机会表态的族群呢？那 AI 概念股看起来哦，可能难度有点高。尽管有一个这个烟雾弹哦，这个引发了大家的疑虑啊，这个就是 AI 的晶片说不能卖到中东去。那辉达释出来这样的讯息，但是美国的这个商务部赶紧否认。那辉达续创收盘新高，昨天美超微也站回季线，辉达无极限有华尔街再喊$1100，那看起来美国 AI 股对禁令完全无感，真的是烟雾弹吗？只可惜这 AI 概念股都说是开高走低，甚至还开低走低哦，那也安呢。不过看到九月开能红，咸鱼翻身股好像还是主流哎。继八月底的记忆体之后哦，今天轮到什么？被动元件。好， AI 的长线发展当然不能够不用被动元件啦。那国巨也说全产品都可以应用在 AI 伺服器上面，辉达、微软、谷歌都是客户，尤其看到八月份以来法人偷偷的买被动元件，原来法人早知道早就想做被动元件了。新商店、国巨、华新科、嘉邦跟凯美呢，都是被动元件卖超档的前五名。今天被动元件呢，这个包含了华新科多久没动了，居然攻到了涨停板。老师，我想问，虽然它位阶很低，没有错，有没有可能被动元件只是电档演出一日行情呢？对，我们很快速看一下，刚刚明君特别提到，法人偷偷的买，真的偷偷买鬼鬼祟祟的偷买，对不对？好，买的信昌电、国巨、华新科、嘉邦、凯美。那关键在于，当你看到法人在买，但可以光明正大的买吗？对不对？关键就在于，那会不会买的？那涨一天，然后又连跌了四天嘛？问题在这里。所以呢，各位可以加入我们的 Lite 哈。各位先请看左侧这张图表，这张图表是我们针对被动元件相关类股交易量稍微比较大的，交易量很少的，我们就暂时把它剔除哦。好，分别从信昌电、国巨、华新科、嘉邦，一直到2472的立隆电。好，那你说我们到底该怎么看呢？如果我们单纯只看结果，结果就是谁拿到五分？好，6173的信昌电是拿到五分的，可是呢？他真的是偷偷摸摸、鬼鬼祟祟的，讲什么？他其实已经连续五天拿到五分了。不可思议耶！他从礼拜一，对，你快气死了哈！原来他已经五天了。对，你看看哦 ，WMA、MACD， 包括他是不是站上集结区44，已经连续五天啊啦。一已经五天提五分啊！哈，再来拿到五分的，今天第一天拿到五分的华新科跟日电茂3090的日电茂哈，那这都不重要了。为什么不重要？爱德隆已经五分啊！对啊，啊，可是我们要看哦，我们经常讲说它会不会一致行情，对不对？好，这也要看它整个结构。对，它这个结构多的有没有出现多头排列，是否很整齐？如果是，那肯定不是一致行情。好，那怎么看？来，各位请看哦，你就看这一块，这一块50分 WMA 日线，50分 MACD 日线。好，你就看这一整块。这是正，这几乎全部都是，这叫标准多头排列。对，你看很明显，就是说不管是50分的或日线。50分的或日线，无论你是加权移动平均或者是 MACD， 全部都是正的，这标准多头排列，代表说紧接而来这个多头呢，渴望延续一段相当长的日子，相当长的过程，值得你做期待。所以你边跟丁浩，你说为什么好？我们经常在讲找会涨的股票啊，到底下面写会涨的股票，会涨的股票，你说那个就叫主流啊。举例，我们这一次以来从这。上个月以来，我们不讲是联电集团吗？对不对？好，确实它就一路整个类股就涨涨跌跌，但是持续往上做推升的哈。主流股就是你会发现它是台股最强的。好，那这个台股最强的因素来自于哪里？你会发现到多数人都是赢的。那多数人是赢的，我们怎么知道它多数人是赢的？好，我们先看左侧，啊，你看6173的新昌电，好，集结区在44，然后股价站上，一定要站上44。当股价可以站上44，代表什么？代表44块以前买进信昌电的都是对的，44块以前卖出信昌电的，那肯定你就卖错了。好，所以呢，你要找多数人是赢的。我怎么知道多数人是赢的？所以你要加入我们的 Lite 哈，你去看集结区有没有站上集结区，有站上那就不用猜了，那就多数人是赢的。主流股就像这种的，多头排列的，对，几乎全面都转正的。
那就是主流。对，好，再来趋势指标也是转正号，所以我们来看哦，我们举例，好，各位请看，信昌电它到底是怎么样每天拿到五分啊？各位请看，这是 MACD， 每天都是正的，好。这是 WMA， 每天都是正的，可是呢我们不建议在这个点做进场啦。为什么？因为它的集结压在这里，这是一个集结区，代表说好，在44块往左边看，这个过程这边是套牢的，它原本是套牢嘛，可是当它的股价来到加细窄细空，代表什么？代表我让套牢的人，我不怕你解套就你造，你赶紧造，你招入横入后，你想把冤枉都摸进来啊！你解套了，对，它就大涨，就一定是这样子。所以你卖了它就涨，你卖了它就涨。所以很多很多朋友在讲，我卖了它就涨。对啊，一卖就喷。问题就在于，这是集结，站上了集结，站上集结，人家是加嘛，结果你在做卖出，你当然卖了就涨了。所以你要找到加入 Light， 好，我们看日电嘛，好。MACD 转正，WMA 转正，这里就确定在上，对，好，这个被动元件呢，看起来是多头排列之外哦，包含了信昌电呢早就站上了集结区，那日电贸也是刚站上集结区哦。老师认为被动元件九月的第一个礼拜依然还是有行情可以期待。那关注一下网通股呢，网通股前几个日子表现非常的好哦，稳稳的涨，慢慢的向上来攻击。但是老师也说啊，这个台北股市最近震荡的过程当中要小心啊，得分表的变化非常的快速，一旦转弱了，一定要提防留意。好，比方说你加入我们的 Light 之后，对不对？各位，你说你刚刚一直跟我讲集结区，好，我们来讲一下到底什么叫集结区。集结区就是交易量的堆叠。那怎么堆叠呢？就是说不管你在看哪一档个股，举例你在看4906的正文，好 ，OK 哈。那么呢，统计正文过去这一段期间啊，六个月或一年，这个标的物每一个价格。每一个价格我们去累积去堆叠它，比方说以正文为例，31.5元成交了几张，31.6元成交了几张，34元又成交了几张，对，把这些每一个价格把它堆叠出来。所以我们来看下张图表，好，来各位请看，好，来，这不就正文了吗？好，来，第一个，这比较趋势指标比较简单嘛，因为比方说 MACD 转正就是正向 ，OK， 它确定已经转正了。好 ，WMA 叫加权移动平均，那为什么不用一般的平均线？因为我们希望跟市场有一点区隔，不要大家都一样啊，不要大家一起买一起卖嘛，所以最起码我们可以有一点点错开嘛，所以我们尽可能用 WMA 叫加权移动平均。好，加权移动平均是不是交叉向上？它也是正的。两个指标都转正，好，紧接而来，请问这里是不是一个集结？这绝对是个集结。这是什么集结呢？这29、30、31、32、33、34、35、36，就是说每一个价格，我去统计它的交易量，交易量就是买卖的总和。好，统计出来之后，我们不就知道最主要买卖？请问是不是集结在这个区块？对，好，股价如果在这个区块之下呢，那你千万不要买啊，因为代表什么？代表这个集结上缘套得乱七八糟，已经套到胡说八道了，套到简直是胡言乱语了。好，所以你要买的是站上集结，你是不是应该站在买方？你自然而然就会找到一个对的方式，你就可以有很好的一些收益，包括我们一直在帮大家追踪的联电集团，那各位可以加入我们的 Light， 我们持续会在这里面只要有更新，持续会做所谓的变动。好，九月份的第一个交易日，被动元件族群表态。那下个礼拜呢，九月第一周的行情哦，看起来被动元件整体的多头气势正盛。那除了被动元件之外呢，前一些阵子的主流包含了网通，包含了联家军方面，以及 AI 概念股的得分表，怎么样来做掌握呢？同学们呢，可以参考一下画面上面我们老肖老师的大头娃娃下方的 QR code。八月的震荡，九月份有办法拨云见日吗？真的哦，操作还是要小心啦，多做好功课。大家呢，可以跟老肖老师加个朋友。加个 Like， 刚才节目当中所讲的资讯在 Light 里面都会做分享跟讨论咯。赶快聊一下被动元件为什么强，其实早就有猫腻，怪怪的，因为前几天法人就拼命的卡位，它是卡位什么？卡位它位置够低，还是卡位它有庞大的转机呢？底部低跟发动算起来位阶还算蛮安全的，能不能够勇敢追呢？请问伟群老师，休息一下，锁定57股市同学会。
迎回到五七股市同学会。昨天在这个同学会节目当中呢，戚伟群老师帮大家一阵子追踪了低位接的电子概念股，第四季都有机会来发动，包含了记忆体，现在轮到了被动元件喽。被动元件呢、啊，真的发动有理吗？因为法人早就偷偷的卡位，为什么呢？国巨的陈泰明董事长说，其产业库存要到第四季来才落底。华星科业坦言，今年业绩顶多跟去年持平，但它会强化高附加价值拼卫星、通讯跟车用。那华星科说，车用占比会从8%上升到15%，这个切入车用有没有可能是被动元件的转机？大家都知道，那 AI 被动元件有没有呢？我们从营收来观察，华星科营收七月份已经连增1%，终止连22个月的年减喽。Q1 亏转盈，早就看到转机了吗？而记忆体部分呢，也是有好的讯息啦。明年 DRAM、NAND Flash 需求增加10%，那这个包含了昨天美光大涨，那今天强的是模组厂。威刚与詹创建、平安跟实权都拥有低价库存，那价格涨对他们来说最有利。元大投顾说，伺服器车用逐步升温，建议布局 PCIe 升级边缘 AIoT 的题材，目标价是看群联530，以顶430元，都是跟记忆体有相关的哈。一个是被动，一个是记忆体族群。昨天呢，伟群老师就领先在节目当中提醒大家，可以留意华星科，可以留意信昌电，位置好低，年线关卡打底打了有够久，蹲的有够久，法人这个时候买，底部第一根，老师大家都想问，哇，那我这个可不可以来这个占一下法人的便宜呢？当然可以啦，我想其实在股市里面真正要赚大钱，就是你要知道产业，知道筹码。我想之前前阵子我们领先跟各位同学报告创意嘛，它只有300多块，你看今年涨到2000块，这是最好的 IP 嘛。那这阵子我也跟各位同学报告说，高档 AI 真的赶快卖。你看伟创真的跌了一个月啊，对啊，很惨啊，今天大跌。对，那上个礼拜我就说，记忆体可以注意了啊。你看这是群联、威刚，甚至我们的优群要更强。那昨天我也提到说，我最近看到被动元件，你看寸步走涨，对，有猫腻，慢慢的往上垫，对，有猫腻。我今天华星科就涨停啊，那当然这个。他们大老板讲的也都很实在啦，今年也没有碰轰啊。对，今年就持平嘛。其实今年电子业都持平了，大部分你看台积电就持平了嘛，对不对？你看伟创、广达也是持平啊，对不对？只是 AI 那部分好而已。对。但是就是股价够低，然后转型嘛。哦，你看为什么今天华星科涨停？因为它的数字漂亮。哦 ，Q2 赚1.74，哦，所以今天其实可以看到华星科就攻涨停。那当然龙头还是国巨啦，对，龙头还是国巨，所以接下来这边就是一个轮动的态势。那我觉得这边底部起涨记忆体轮，被动元件也会轮，对，但是要看筹码。我说真的，筹码是比技术面更重要。技术面变来变去，一下子涨一下子跌，尤其筹隔日冲那么多，对不对？那有时候隔日冲跑得很快啊。你看今天为什么华星科开开观光，开开关关，就是有人去冲啊。对，就是这些隔日冲也是知道，他们也进去了啊。所以我们就是筹码面要去算得很准啊。那当然产业面就说像D-RAM也是一样嘛。我说真的，你看群联对不对？威刚啊，甚至来说我们的优群嘛。你看上礼拜我就说是那个什么Hynix， 对不对？啊 ，Hynix 其实股价都很强。那现在呢，你说 DDR5 最强的就是优群，有没有？你看所有的记忆体族群最强是它哦。我们把 K 线打出来。好。有没有？它是姿态最高的。为什么？我想我也跟各位同学报告过，说 DDR5 的连接器，全世界它最强。没人跟它抢，因为这个东西它成本最便宜。所以你看到有没有？它只要再过这个高点，又会是一波。那8299的群联可以看到吗？8299。它其实我们再拉长一点。再拉长一点，再拉长一点，谢谢。其实它现在还算是反弹而已啊，对不对？前年高点在620，所以这边为什么说它也有低档起涨的机会？那当然我们买股票了啊，第一个就是买强的，买最强的、最好的。那当然我们是选优群跟群联嘛，那大家这边有时候短线上涨多了，它也会震荡，也要高出低进。好，就算是低档的这个族群，包含记忆体、包含被动元件哦，就现阶段要一路爆上去也有点难度啦。高出低进是比较安全的方式。那我说我们来聊一聊这最新的新闻哦，说什么3D IC 是半导体最关键的趋势，会跟台积电共推标准化。
这个讯息是什么样的一个内容？说先进封装拼 3D 的这个封装的堆叠，看起来是未来不可逆的一个趋势了吗？对，当然没错了。其实现在大家讲先进封装都讲 CoWoS， 对，那 CoWoS 是十年前的东西啦。我讲很坦白，十年前就有 CoWoS， 那只是因为说 AI 的伺服器要用到啊，最近就缺货啊。那其实真正的我们还是要看说，哎，接下来台积电会不会涨？接下来创意会不会涨？哦，我们看的就是要往比人家更前面，哦，所以为什么我今天还特别选这篇新闻出来跟各位同学分享啊，哦？就是说不要说股票跌的时候哇，就把它砍在低点，对不对？但是我们还要想说，哎，譬如说你看2330台积电，对不对？为什么2330台积电我们一直看好？就是因为说它在制程都领先嘛，对不对？那当然啦，啊，你现实就是 Intel 也要起来。哦，所以我最近也是常跟同学分享说，真的我们要注意 Intel， 因为他把制造跟代工分家了，那 Intel 其实他的专利也很多，哦，所以说做股票不是只有看技术面，技术面都是落后，哦，你说台积电为什么比联电强，就是因为他的制程强，但是如果说他的对手起来了，对不对？你看外资对台积电的非常吹毛求疵啊，台积电的本益比都比广达低啊，对不对？我其实郑主委常跟明君分享说，为什么要买广达20倍本益比的广达，你不去买台积电啊？所以这边说，你看为什么最近广达，你看这个高点过不去了，3231的伟创，3231是，我想我讲了一个月，我说真的啦，哦，那这波伟创是最弱的，因为也是筹码最乱，是，哦，筹码最乱，所以以台积电来说，我认为啦，哈，这一波还是说2330，谢谢。只要台积电整理完，哦，再攻击，哦，我说这一波的行情还会再起来，但是指数涨不一定代表所有股票会涨，对，哦，有些 AI 股真的要修正，你还是要避开，好，老师要再次的提醒，产业竞争力跟筹码面还是目前选股当中最重要的，尤其是目前呢，台北股市并不是一个吼，这个非常大多头的情况的之下，老师现阶段的致富的心法怎么样来做留意呢？很多想买公司就是买最好的啊，这个行业里面最好最强的哦，你看为什么说这阵子对不对？今天华新科涨停，它就是龙头嘛，对不对？其实2327国巨也很强啊，我们把2327，你看国巨其实也很强啊。国巨其实位阶比华新科更强，2492华新科，2492看一下，对不对？哦，有啦，今天华新科有动起来，对，哦，那但是两只都很强，所以我们都买最强的。你看 IP， 我们就找创意，找世新，对，对不对？那甚至这阵子的智元，但是来到这边他们要震荡，要高出低进，所以有时候真的有时候我们看产业啦，有时候在三个礼拜之前跟同学们聊天，真的有时候报纸讲的真的都错的。报纸讲，就同学说，欸，他碰到谁的总经理，啊，他们说我们家又做不出来，什么报纸讲这些，对不对？甚至我说我们伟创的同学，他们说啊，翁刀那我加厚啦，对不？那时候3231伟创，对不？真的说在这边160、150，他们真的他们都觉得很讶异啊，为什么长成这样啊？所以为什么我说真的一直要避开，一直要避开？对，所以你看到今天很多高档，连技嘉也下来了，2376。对不对？技嘉，你看 MSCI 之后有没有 MSCI？ 我说 MSCI 不是好事情啊！MSCI 通常以过去的经验来看都不是好事。对，不要说等到 MSCI 还会有高点，短线上就没有高点了。该避开就避开。所以为什么说最近我创意四星就是分数就比较低了？之前1000多，我说我们还可以拼2000，但是最近要高出低进啊。智元也是啊，智元。最近也是筹码有点乱了，昨天也说到少了高空题材嘛，那群联最近就低档转强嘛，等一下你看说优群有没有？为什么我给他27分？比较高分，都9分，有没有？他真的很漂亮啊，那投信也回补嘛，投信对不对？我说认赔最好，对，我最喜欢投信认赔的股票，然后不会跌了，反正你看很强很强，为什么？投信又回来。投信卖错了又回来了，所以筹码面有时候不是说只看法人买超啊，我们要看你看不到的大户。对，真的市场的大户其实他们比法人更前面。对啊，对，他们嗅觉比法人更前面，有时候法人都是买在高档，所以我说真的股市没有那么简单啊，我们常讲说我们要给各位同学就是低档，譬如说金浩嘛，对不对？01今天跌停嘛，
然后今天跌停了，对不对？我说真的啊，那时候22块我们就是开始进场，对，然后28块我们送给各位同学公开，啊，涨到43块，涨得快，又涨得快七成。那老师，我想问，他今天跌停，但他量也没有爆很大，哎。对啦，就是这样就换手嘛。对，如果说他今天跌停爆大量，可能就你会认为他 GG 了，但他看起来也 GG 了吗？以长线来讲，我说其实都没有，所以为什么那时候我说我敢在28块公开，对不对？这次涨到43块，你把月线打出来，月线，它才刚刚要开始啊，如果说我们再把时间拉长，对不对？伟创都已经在这个位阶了，广达都在这个位阶，而它的历史高点在60块，有一档有大转机的股票，其实我们都要把一个长线的眼光放远一点，当然你的操作的美感很重要，有兴趣都可以跟我们加个 line。好，那讲完这个记忆体之后，我们来好好聊一聊被动元件喽。那这个华新科的部分呢，其实它今天的股价就是平地一声雷来攻到亮灯涨停板。那我们这个拉大一点来看，其实它在年线附近真的粘了非常非常非常的久，我们把年线敲出来的话，目前看到的是半年线。那最近是不是流行就是说，这个低位阶的落后族群在年线粘得越久的话，如果它不破年线反而是可以留意的呢？当然了，那要看产业了，那毕竟我们还是要选有竞争力的龙头的公司，那当然已经沉淀很久了嘛，比如说我们把时间拉长一点，我们再把时间拉长，再拉长一点，其实真的很底啊，天哪，当然我们不能想说它会回到491啦，那时候是被动元件大缺货的时代，不可能，但是如果说你时间来看，其实它已经筹码已经洗得非常的干净，对啊，那当然车用也好，或者说低轨卫星也好，或者你说 AI 也好，对不对？譬如说 AI 伺服器要用的一个被动元件，它也需要更多，它也需要更多，那当然对不对？要更耐热，所以这边来说他们都有机会。所以如果今天在涨停打开的时候去买的人，你觉得聪不聪明？我觉得 OK， 但是你要短线上可能你要耐得住阵，为什么？今天的量好大，对啊，今天这个量我们再把它放大一点，今天这个量很大，那谁的杰作？一定都隔日冲，一定都隔日冲，所以当然你过了这个大量，如果以技术面来看，很简单，技术面你过了这个大量，对，隔日冲，大家一起冲，大家一起拉，那就有机会。那以位阶以产业来说，它长线没走完，对，就像旺宏嘛，对，前几天2337旺宏，2337也是一个大量涨停，可是变这样啊，就是大家冲来冲去啊，有人之前买的，他当然开涨停他就跑啊，对不对？啊，有人追的可能耐不住阵。就认为说跌下来就停损，所以不要追高杀低，你要知道说我们买的是什么公司嘛，好，对，然后旺宏也是在底部嘛，对啦，对不对？要洗一洗还是会上嘛，所以我说真的，下个礼拜就很重要，下周九月的第一周，对，尤其在高档伺服器，我想我已经讲了快一个月了，这边真的很多股票已经头部都做完了，那真的剩下反弹，有利多还不涨，真的你有小赚哦，如果说还有小赚的，我认为说还是跑一些啦，因为毕竟他们本益比都太高了，对，比如说你说散热，我们讲的很难听啦，现在说静默式的、液冷式的，大家都还在规划，还没有说很真正的全面用，因为那个牵扯的工程太广了，还是在规划阶段，股价都已经涨了那么多了嘛，所以很多股票如果有兴趣有问题的话，都欢迎加我们的 LINE 啦，那当然主流正规军就是台积电联电了，如果说九月整理完要攻，台积电是最强的，它联电在低档，对不对？这联电也跌那么深也是要涨啊，如果联电不涨就怪了，是不是？对，那再来低档电子股，你 看起来接棒接得不错，对啊，就是没掉棒哦，从那个记忆体再到被动，再到泰伯西，对哦，但是消费的连的就很漂亮，但是它可能会轮动得很快哦，因为毕竟现在就是大家景气还没很好，对对对，然后就抓筹码。好，感谢伟群老师哦。今天针对了被动元件跟记忆体族群这低档落后补涨的个股呢所做的观察。那如果说你对刚才伟群老师所讲的这个个股内容任何兴趣的话，九月的第一个礼拜怎么观察这个低档落后电子股补涨的行情呢？筹码方面呢，的确吼，短线上面吸引人期待小胆金这个吼隔日冲来乱，怎么样不被筹码洗跳啊？哪些这个不错的标的可以滴滴的来做介入？都可以跟伟群老师来询问。您可以用手机扫一下伟群老师大头娃娃下方的 QR code。
扫描 QR Code 之后呢，就可以找到伟群老师的 LINE 喽。那这个节目当中所讲的个股或你的个股有问题的，都可以跟伟群老师来询问，老师有空会跟同学们做分享啦。关来一下，今天看到了华兴科，还有看到了信昌点的大涨。这个同一个族群，华兴利华集团已经好久没有展现作战行情了，这一次的第三季有没有机会重现当年焦师傅的作战神功呢？台股第三季如果真有作战行情，再搭配投信一直买哦，我到底要先跟着集团牌，还是要跟着投信的牌呢？请问这个詹哥，休息一下，锁定五七股市同学会。欢迎回到五七股市同学会哦。每次啊，到了三月份、六月份、九月份、十二月份呢，大家投资人都很期待有没有季底的作战行情。投信要比绩效嘛？那 Q 三呢？除了这个季底的投信作战行情之外，感觉上有看到集团作战行情启动的味道了。而且这个集团是过去非常会操作作战行情的华兴利华。好，九月谁当主流？选股三大招交战，第一个是投信集体作战，再来是找低本益比以及产业有望复苏的，选来选去那就是被动元件啦。被动元件两大咖，国巨的陈泰明董事长跟这个华兴利华集团交友局董事长领军的。那今天看起来是华兴利华集团呢比较票悍，因为包含了华兴科、久违的涨停板，那信昌电呢一样也是哦，这个带量的大涨。那除了集团的作战行情之外，也不要忘记投信哦，几乎是八月份只买不卖。那买不停的个股有哪一些？那哪一些投本比高，可能要稍微留意呢？我们关注一下投信八月买很多的有齐邦、新泉、中光电、广基、合金、双红跟新埔。其实我有点找不太到它的主流呢，但可能多数都是业绩还不错的。好，老师，我们讲到这个季底作战行情之前，现在聊一聊这个大盘的方向。八月份下半周你下节目之后，真的是可怕啊。应该说整个八月来说，台北股市的这个行情非常的难以操作。那怎么关注八月份？已经过去了九月份，九月的第一周怎么样来留意台北股市未来的方向呢？对，第一个我们 上一次是八月一号嘛，是这一天，所以等于是从上节目开始跌了一千点了。对，所以上一次我都怀疑是不是我自己的问题，是不是带赛给大家我看一下，这一波跌下来，当然我觉得当然这个中间过程我们一直提示大家风险嘛。对，但是其实下来之后，我反而觉得可能机会反而出现哦，因为这边第一个短期均线有一个黄金交叉，好，然后这几天这三天是站上月线嘛，对，而且一个重点，月线现在扣底在这边，好，接下来可能三到四天基本上就会扣到低档，换句话讲，月线就有机会翻扬，对，所以未来几天哦，下礼拜可能上半周月线能守住就会是一个重要的关卡哦。那在这个地方大概是季线嘛，所以说月线守住，五日线、十日线都在下面，所以短线的多头气势理论上会起来。好，太棒了。对，然后再来从贵买的角度，这边其实也有一个比较看起来蛮底部的样子。然后这边是我们之前画的重要价位嘛，你看这一段时间一直都守住，然后这里如果这里 W 底的话，那这两天就是突破啊。好，这也没有什么意外。对，那所以再来你说上面现今天是半年线，然后上面这里是季线。所以这边半年线能不能翻扬，也是下周的观察重点。加权看月线能否翻扬，那贵买是看半年线能否翻扬。对，能否站上了？对，能否站上翻扬？对，但是以这种短近几天来看的话，很明显一件事情，贵买强于大盘。对对对。所以你说，外资现在那个台币也不好嘛，所以你说外资回流的几率没那么高的话，那接下来九月的行情，就刚刚讲的投信或集团做账哦，因为是小型股，然后内资喜欢的，对，没错，我觉得逻辑的推论大概是这样。那当然从上一次的那个开始，我们是在八月一号介绍这一档嘛，长和。其实这一周这两个礼拜啊，大家常常问说啊，老师，我想买股票买股票，但是你真的去买 AI 的话，买什么？其实很难做嘛。对对对，好难。所以那时候我们就讲说，大家在讲 AI 的时候，反而我们讲这个哦，但实际上我们是买在这边嘛，对不对？然后，所以八月一号上节目之后开始上来，但是你看哦，经过了一段时间，一个月过后，你看其实它还是一路涨啊。虽然不能说涨很快，但是也赚20%了嘛。相比你每天在 AI 冲来冲去，它可能比较轻松一点。这是一个做法。那当然，这中间还有其他的选股，我们待会再慢慢讲。然后再来，我们讲到精英是这样哦，精英是礼拜一去那个现场连线嘛。好，又达就说，要直球对决，所以问说可不可以买，我们就说可以啊。好，但是 OK， 精英这连涨两天涨停板，我们为什么会说可以买嘞？
好，当然第一个哈，那天我是说以量能来看的话，它55亿的资本额，这边应该7万多张，所以我觉得它换手率并没有夸张。嗯，好，然后这种涨上来之后，我给大家策略是什么？这边如果守住大概387的位置，好，这边守住的话，哎，那我觉得先买没有问题。那如果真的回档，那时候五日线还在这边，哦，这个是这一根涨停，大概35.2的位置，但是很明显是策略一成功了嘛，嗯，这个位置哎，挣了几天持续守住，嗯，哦，所以如果大家手上还有，或者是手上没有想要买的，那我觉得387这个位置如果守住的话，那还是可以考虑的，嗯，那当然另外的角度哈，这个也是近期我们在看股票的时候选股蛮常用到的条件，对，第一个哈，它的营收的 QOQ 第二季跟第一季比。成长了47%，很高哎，哦，还蛮高的，对，嗯，对，然后再来它的毛利率是从11点多，哎，上升到18.4。老师有特别关注要看毛利率，对，最近好多档个股大涨，都要毛利率有大幅度的进步，对对对，好，嗯，所以我觉得从基本面的角度，因为其实精英呢，啊，我们大概从去年哦就有一些那个业界的朋友就在讲说，哇，那个精英可能会切入什么充电桩啊什么的，对啊对啊，所以去年什么都有充电，是，对，去年最猛就是充电桩了，对。但是你说实际上来看，哎，到底成绩有没有交出来？那如果以这样的角度，我们第一个 QOQ 成长，营收成长，哎，毛利也有上升，那可能产品组合也有所改善，嗯，哦，所以像这个，我觉得还是可以持续关注。好，嗯，好，再来哈，哦，我们讲到联德的部分呢，啊，哦，联德当然是下了节目之后，我们是这一天下节目嘛，嗯，对，好，哦，所以休息一天之后，我这一天去买，嗯，哦，结果哎，马上就上去，然后这里有稍微调节，然后这边又买回来，所以到这里。这一波赚了大概40%，哇，嗯，好，但是我们还抱着啦，好，中间有卖掉一半，好，但还在持股续报中，好，但是一样哦，它的状况是什么？它的营收也是大幅的成长，嗯，然后看起来，哎，它的毛利率确实也有还有那个不错的成长，哦，所以在操作上面，我们待会再带大家看一下，哦，整个基本面的角度，对，那首先哈，哦，嗯，第一个哈，哦，你看联德，它是做电源供应器啊，大家可能不太。知道他做什么，啊，好像不是很有名，真的不是很熟悉他。好，他也是做电源供应器。那电源供应器里面当然有很多块，哦，你说近期切入的题材，那当然包含什么5G 啊、AIoT 啊，哦，甚至边缘运算啊，哦，甚至什么智慧电网、哦，智慧电表，哦，这一部分其实都跟电源供应器有关。嗯，而其实台湾也是电源供应器供应大国嘛。嗯，哦，所以 OK， 那中间有一些公司其实不错，甚至像之前我们推荐过也做过的乔威，对不对？嗯，好，那这个我们先回到联德的角度来看哦。它过去它的利润的状况，这里是20%毛利率，哦，所以过往几乎都低于20%，甚至这边都还负的，哇，你看怎么那么惨，对不对？哦，但是你看近期，哎，近三季居然跳升来到30%以上，那30%又是一个什么概念呢？对，我们就来比较一下它同族群的，那当然里面有很多的个股啊，包含台达电、光宝科，这当然就非常大、非常非常大的公司嘛。然后包括群光啊、正威啊、群电啊、康舒啊、乔威、联德，好，这一大票拉出来比的话，那我们会发觉，哎，台达电其实跟乔威，所以为什么之前我们乔威会脱颖而出？哦，因为它的毛利率不错。对，其实它毛利率也相对比较高。然后当然台达电本来就优质的公司，对，但是它产品当然不光是这个啦。对，产品比较多。对，哦，但是它规模也够大，但是哎，毛利率还不错，哦，确实还不错。但是你看哦，联德之前在这里，就是就怕。末段般的突然向上跑，对，突然旱地拔葱，对啊，所以这个地方我就觉得有点有趣，然后再加上它的营收的成长，嗯，跟去年比的话，大概都是100%以上，就翻倍的成长嘛，对，所以看起来好像还不错，所以你说有没有机会嘞？这种时候你反而去，就像我们刚刚讲的那些条件，营收真的有在成长，然后毛利率是不是有改善？嗯，因为我们会认为啦，在近期哈，像从 AI 伺服器啊这一路以来。我们会觉得一件事情，台股的供应链其实在这一波跟以往的消费性电子，大家讲说毛三到四啊，但其实以前应该是毛五到六了。嗯，但从这种角度，好像哎，我们的毛利率都有普遍上升的状况。对 对, 对。所以在这一波的产业转型，有没有机会台股也搭上哎这个列车？我觉得倒是有这个机会。好哦，感谢展哥哦，这个针对的几档个股啊，从这个哈他下节目前呢帮大家追踪的昌和到这个联德呢，怎么样来选股的心法，都跟大家做一个简短的报告。那同学们如果对呢展哥的选股，或是这个从这个基本面毛利率的这个进展选股的方法有兴趣的话呢，都可以跟展哥加个朋友，加个 LINE。
扫一下展哥大头娃娃下方的 QR code 就可以找到展哥的 Light， 那在里面呢有展哥自己节目直播的连结，同学们有空的时候也可以跟展哥来询问。那下节目的时候呢，其实老师有自己有节目嘛，那大家可以跟展哥上面来做互动。但我们回到主题，就今天的这个投信作战还是这个集团作战，谁比较神勇呢？第三季吼的这个九月份第一天看到了华兴利华集团这么样的猛，老师在我们很小的时候，焦师傅的作战功夫是不是真的很厉害？但这几年好像就没什么看到了。不过其实以前我们大家都会讲说集团作战嘛，好，不过你说有没有作战的需求？如果你说从期末的那个叫什么那个投资损益的这一块，好像真的是有，但是你说真的会硬做吗？这个又很难讲，但是我们要确定一件事情，就是投信基本上还是要做了，投信必做啦，对，集团不一定这意思，对了，对对对，嗯，所以投信的角度啦，当然这个部分其实也是礼拜一连线我整理出来的，嗯，因为那天我就在想啊，很多股票你说涨这么多，大家也不敢追，对，那大家心思一门心思都集中在 AI， 哎，可不可以做，可不可以做？对啊，我觉得也很麻烦，对，所以那一天我就讲说，哎，我们用另外一个角度思考嘛，第一个，如果有集团做账的话，哎，那我们从中间怎么找？哦，因为当然我们有也认识很多基金经理人啊，那他们在写那个要买股票的时候，一定要写报告嘛，一定要有原因嘛。嗯，那你总不能说哇，因为他很强，所以我要追嘛。所以这中间当然第一个哈，我们筛选出来用低本益比。嗯，好，然后再来是什么？产业有机会复苏。嗯，所以讲到产业有机会复苏，就今天就有一个梗嘛，像那个被动元件就是这个概念嘛。被动元件记忆体跟那个面板，对，其实过往我们常讲景气循环，哎，就可以注意他们。那今天被动元件先跳出来动了，好，那从中间我们也可以看哦，这里面有哪一些公司是比较有趣的？哦，其实你看像那个封测，哦，封测里面你看像奇邦嘛，嗯，哦，然后还有谁？立诚嘛，立诚啊，嗯，哦，然后甚至你说在驱动 ICA 联咏，嗯，哦，甚至像联发科，嗯，哦，像这些消费性的电子，那当然网通、起机跟智毅哦也是 OK 的，嗯，哦，所以你看整体看起来，第一个他们本益比都还不高，对啊，本大概十倍左右，嗯，对。然后你从礼拜一啊到现在，好，这一周的涨幅，哎，你看其实整个比较起来，好像是一个、两个、三个是负的而已，对，其他都还是涨的，好，其他都还涨，而且重点是什么？重点是都还没大涨，嗯，好，那我们就可以来看一下过去的几个例子，来，我们来看一下 K 线图，好，哪一档？来，我们先看一下2449好了，嗯，好，然后下面，嗯，下面帮我们放投信哈，好，放了。来，投信的角度你看哦，在这一波其实是不是一路买？对，但是行情其实没有很大，对，都不涨。哎，买买买，哎，忽然喷出，喷出来了。然后甚至像4763，4763材料 KY， 来材料那时候我们在这边突破介绍嘛，这里上来其实投信没什么动作，反倒是拉回来，哎，投信再买，就买一买，啪啪啪啪，哎，又要再挑战前高了。哦，所以你说为什么我们会找投信在买？嗯，有没有可能其实投信现阶段都还在布局？嗯，哦，所以如果布局完，中间哪一个会喷？哦，其实像群益也是过去我们介绍过的嘛。嗯，哦，那这一波。